是我们拍到的尘螨，它其实就生活在你的旁边，但是我们却看不到。那不知道你会不会好奇，我们生活中会有哪些肉眼无法察觉到的微观生物？那正好我们公司用三台性能强大的显微镜，非常适合和你一起来探索一下我们身边的微观世界。那比如这一次我们花了298块钱买了一些尘螨，没想到吧，这也能买，大概就是这么个样子，肉眼可以看到里面会有些碎屑在动，但是放到显微镜之下那就不一样了，我们会进入到尘螨的世界。首先，尘螨它并不是昆虫，而是蛛形纲的动物。它长得有点像蜘蛛，有8条腿。那它们体长在0.1毫米到0.5毫米，身体是白色或者淡黄色的，还有一点透明的感觉。那当我们在显微镜下观察的时候，你会发现这些比较小的，比如这个，好像它少了2条腿，难道这是不同的虫子吗？那这其实是因为螨虫是一种会变态发育的虫子，它们小时候只有6条腿，经过蜕壳长大之后就变成了8条腿。在显微镜之下，你可以看到它们的腿很细长，让它们可以快速的爬行，在各种表面上寻找它想要的食物。尘螨通常栖息在人类的床上、沙发、地毯，还有其他植物表面。那它们的平均寿命比你想的长，大概有3个月。那它不能陪你一辈子，但在这段时间之内，它可以产下100枚卵。那如果条件顺利的话，一床被子上面大概能给你产生600万只左右的螨虫。所以你一个转身压死很多，这非常正常。那看到这里，你肯定会觉得身上有虫子在爬的感觉，对吧？有点恶心。但说到底，这螨虫是比较佛系的一种虫子，也不会咬人，也不会吸你的血。它们的主要食物就是人或者宠物代谢的皮屑还有分泌物。那在显微镜下来看，它们的嘴的结构你看还是挺复杂的，前面这些毛毛的是须肢，主要起到感觉的作用。而这一对叫做螯肢，它们非常锋利，可以切下来皮屑把它吃下去。那当然光吃皮屑可能有点干吧，于是它们还进化出了一个非常非常 bug 的技能，就是通过身体中的一种腺体来吸收空气里的水蒸气来给自己补水。虽然从实性来看，尘螨好像挺人畜无害的，也就捡点垃圾吃吃，我们肉眼也看不见，它们也更不会像另一个能看见的垃圾老蟑螂一样直接飞到你的脸上。那这是不是意味着我们和尘螨可以一起快乐共存了呢？也不一定。尘螨本身虽然没有什么危害，但它的排泄物和尸体是常见的过敏源，可能会导致打喷嚏、皮肤瘙痒、眼睛发痒，甚至哮喘等各种症状。所以我们还是得把它给去掉。那最常见的方法我们也知道，比如清理室内的灰尘碎屑，清理晾晒床上的用品，这都可以。那江湖传言中，你晒被子所闻到这个阳光的味道是螨虫尸体的气味，这是真的吗？那事实情况就是，晒被子的温度并不能烤焦螨虫，它们还是挺灵活的，可能会像这样钻到植物的里层，或者爬到阴凉面。而被子上阳光的味道，主要是晾晒之后植物中产生的醛、铜、羧酸等有机化合物的气味。那它螨虫到底是什么味道呢？你肯定想知道，我们也想知道，所以干脆我们替你烤了一些螨虫，这里满满一杯子都是螨虫的尸体。就本质上它闻起来吧，就是蛋白质，所以有一点香味。你要真的要。所以看到这里，不知道你有没有对尘螨更了解一点？关注我们，下次我们一起来探索一下身边更多的微观世界。